欢欢啊，你刚嫁到我们这来，可能不太熟悉，但咱们这里女人吃饭不给上桌。婆婆一边嗑着瓜子，瓜子皮随手扔在地上，唾沫横飞的指挥着我。她身上那件廉价的碎花棉袄，袖口已经磨得起了毛边，却依然摆出一副高高在上的姿态。我看着她那副嘴脸，嘴角勾起一抹冷笑。上辈子的我就像个傻子一样，为了所谓的爱情，为了讨好这个家，把自己低到了尘埃里。可结果呢？换来的是无尽的折磨和痛苦。如今，既然老天给了我重来一次的机会，我又怎么会再重蹈覆辙？窝囊废老公霍区坐在一旁，低着头，一声不吭，活像个鹌鹑。他身上那件洗得发白的衬衫，还是我当初省吃俭用给他买的。曾经，我以为他是那个能为我遮风挡雨的人，可没想到，所有的风雨都是他和他的家人带给我的，是吗？我笑眯眯地看着婆婆，眼神却冷得像冰。我慢慢走到厨房，拿起那把我上辈子用了10年的菜刀，刀刃在灯光下泛着森冷的光。我一步步走回饭桌，看着那张我花了大价钱买来的梨花木团圆桌，想起上辈子就是在这张桌子上，我像个佣人一样，忙前忙后，却连坐下来吃口饭的资格都没有。来，不是说不让我上桌吗？我大喝一声，手中的菜刀狠狠劈下，咔嚓一声，木屑飞溅，好好的一张团圆桌，瞬间被劈成了2半。我坐中间，怎么样？我一脚踩在其中一半桌子上，眼神挑衅地看着在场的所有人。欢欢，你这是干嘛？霍区皱了皱眉毛，呵斥着我，脸上满是不满和震惊。今天可是你这个媳妇在我霍家过的第1个年，不要惹是生非。我看着他那副装模作样的样子，只觉得无比恶心。惹是生非？霍区，你也配说这话？我指着他的鼻子，声音冰冷。我花光积蓄给你们家买这买那的时候，你怎么不说我是在做好事？只见婆婆象征性的摸了摸自己的心口，脸上露出万分痛苦的表情，尖声叫道：反了，反了！我霍家这是遭了什么孽啊？这娶来的城里媳妇，烧的菜难吃也就罢了，这大过年的还给我这个婆婆下马威，我不活了！说着，她就往地上一坐，开始撒泼打滚。我冷笑着，将刀抵在她脖颈间，眼神中充满了恨意。光说不练假把式，来，儿媳妇助你一程！咣当！我的话还没说完，脸上就传来一阵火辣辣的疼痛。我捂着红肿疼痛的脸，愤恨地看着霍区。他刚才那一巴掌用尽了全力，我的嘴角都渗出了血丝。霍区指着我的鼻子破口大骂：徐欢欢，你怎么这么恶毒？那可是你婆婆，是我妈。他重重地叹息着，坐在了一旁的沙发上，一副痛心疾首的样子。而我的公爹则是呵斥一声，怒吼道：够了，还嫌不够丢人吗？霍区，你把你这个媳妇给老子休了！我们老霍家伺候不来这样的大佛。他坐在太师椅上，身体微微前倾，脸上的肥肉因为愤怒而抖动着。休我？他哪来的脸？我攥紧了拳头，指甲几乎要掐进肉里。随即，我将桌布狠狠一扯，那些我精心准备的菜碗噼里啪啦的落在了地上，汤汁溅得到处都是。我一边砸碎这些高价买来的菜碟，一边冷笑着说：嫌不好吃就别吃，那就谁都别吃了。随即，我立刻抄起地上的刀，一把就握住了在一旁还在哭天喊地的婆婆的手。我看着她手上戴着的那只高价冰挑花手镯，那是我用自己最后一点私房钱给她买的，可她却从来没念过我的好。你要干什么？婆婆惊恐地看着我，声音都颤抖了起来。我笑了，笑得无比讽刺。
这冰飘花手镯30W，是我付的钱，有本事你自己去买一个，不然别在我面前叫。说完，我高高举起刀，用力砍了下去。啊！婆婆发出一声尖叫，呆若木鸡的看着碎了一地的手镯。下一秒，她就像疯了一样，不管不顾的怒吼起来：“徐欢欢，你这个臭婢子，你居然敢砸老娘的手镯！”我眼神凌冽的看着她，再次举起刀，做事要往她身上招呼。婆婆顿时愣在原地，再也不复之前嚣张的模样，脸上满是恐惧。我看着公爹，微笑着歪了歪头，那笑容里却没有一丝温度。你们霍家确实配不上我。我大咧咧的坐在公爹的主位上，扫视着在场的所有人，这里的每一件都是我亲自置办添置的。离婚可以，但是这钱必须照价赔我。我顿了顿，又补充道：除了被我砍坏的桌子和手镯，哦对了，还有这房子，如果你们想继续住，也要从我手里买。公爹的脸涨得通红，像个熟透的猪肝，他猛地一拍桌子：你别太过分了，这房子是我们霍家的。我轻蔑的笑了：是吗？房产证上写的可是我的名字，当初要不是我爸妈心疼我，出钱给我们买了这房子，你们霍家能住得起这样的房子？听到我的话，公爹瞬间冷静下来，就连先前还在撒泼的婆婆都抹了一把鼻涕，讨好的凑了上来。欢欢，一家人不说两家话，我们这前期的磨合也是必要的嘛。婆婆拉着我的手，假惺惺的说道：欢欢，是婆婆和公爹太冲动了，你看在我们老两口不容易的份上，别和我儿子离婚了呗。我一把甩开他的手，反手掏出来了早就在怀里准备好的离婚协议书，重重的拍在桌子上。天王老子来了都没得商量，这婚我徐欢欢离定了。我抬眸看着虚伪的公爹和婆婆，以及在一旁不敢出声的霍区，心中满是厌恶。当初是有多瞎了眼，才一意孤行想要嫁到这里。你别后悔。霍区终于又开口了，眼神中带着威胁。我看着他，笑的眼泪都快出来了。后悔？霍区，我最后悔的就是当初认识了你。不过没关系，这辈子我再也不会让你们这些人伤害我分毫。这时，门外突然传来一阵急促的敲门声。我走去开门，原来是我的闺蜜林月。她一看到我脸上的伤，立刻就炸了。欢欢，这是谁干的？我还没来得及说话，霍区就冲了过来，大声说道：你谁啊？我们家事轮不到你插手。林月冷笑一声：我是欢欢的闺蜜，今天我倒要看看是谁给你们的胆子，敢这么欺负她。说着，她拿出手机，对着屋里的人就是一顿拍。我已经录下来了，要是欢欢有个什么三长两短，你们都别想好过。婆婆见状又开始撒泼：哎呦，现在的年轻人啊，一点都不懂得尊老爱幼，这是要逼死我们这些老人家啊！林月翻了个白眼：少在这装可怜，我可听说了，你们家这些年没少欺负欢欢，今天这事必须给个说法。公爹这时也坐不住了，站起来说道：这是我们家的私事，你们外人别瞎掺和。私事？林月挑了挑眉：虐待儿媳，这可不是私事。我已经联系了律师，欢欢和霍区的离婚官司，我们奉陪到底。霍区这下慌了，他没想到事情会闹到这个地步。你别乱来。我看着他们慌乱的样子，心中无比畅快。我走到林月身边，说道：走吧，我们先离开这里。想走没那么容易。霍区伸手拦住我们，林月直接掏出防狼喷雾，对着他就是一喷。让开！霍区被喷得睁不开眼，痛苦的叫着。我和林月趁机离开了这个让我痛苦了上辈子的地方。
回到家后，我和林月开始商量离婚的事。律师很快就来了，他看了我准备的各种证据，点了点头。这些证据很充分，离婚官司胜诉的把握很大。而且你说的这些财产，大部分都是你婚前或者婚后自己出资购买的，他们没有权利分割。我松了一口气，那就好，我一定要让他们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就在这时，我的手机响了，是霍区打来的。我犹豫了一下，还是接了起来。欢欢，对不起，我错了，你回来吧，我们好好过日子，我保证以后再也不会让我爸妈欺负你了。霍区的声音里带着哭腔。我冷笑一声，霍区，晚了。你以为一句对不起就能抹去所有的伤害吗？欢欢，我真的知道错了，你看在我们曾经的感情上，再给我一次机会吧。霍区还在苦苦哀求。感情？我讽刺地说道，你还记得我们的感情？当初你妈造谣说我肚子里的孩子不是你的，你不分青红皂白就对我拳打脚踢的时候，你怎么没想过感情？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会儿，霍区又说道，欢欢，那都是我妈的错，我当时也是被她骗了，你就看在孩子的份上，原谅我吧。孩子？我忍不住怒吼道，你还有脸提孩子？要不是你们，我们的孩子怎么会死？想起上辈子那个还未出生就夭折的孩子，我的心就像被刀割一样疼。欢欢，我真的知道错了。霍区还想再说什么，我打断了他，别再说了，我们之间已经不可能了。离婚协议书我已经准备好了，你找个时间签了吧。说完，我就挂断了电话。之后的日子里，霍区一家不断的来骚扰我，又是道歉，又是威胁，可我都不为所动。而离婚官司也正如律师所说，进行得很顺利。在法庭上，当我把霍区一家这些年对我的种种虐待行为，以及他们侵占我财产的证据一一展示出来时，霍区一家的脸色变得无比难看。法官大人，我要求霍区赔偿我精神损失费，以及归还我所有被他们侵占的财产。我坚定地说道。霍区的律师还想狡辩，法官大人，我的当事人认为这些都是家庭内部矛盾，不应该上升到法律层面。我冷笑一声，打断了他的话，家庭内部矛盾，他们这是犯罪。最终，法院判决我们离婚，霍区需要赔偿我一大笔钱，并且归还我所有的财产。当听到这个判决结果时，我终于松了一口气，心中的大石头也落了地。走出法院，阳光洒在我的身上，暖暖的。我知道，我的新生活才刚刚开始，而霍区一家也将为他们的所作所为付出应有的代价。我用分到的钱开了一家自己的公司，在林月的帮助下，公司逐渐走上正轨。然而，霍区一家却并不打算善罢甘休。一天，我正在公司忙碌，一群人突然冲进办公室，为首的是个满脸横肉的男人。他恶狠狠地说：“徐欢欢，霍区欠了我们50万，现在他人跑了，这钱你得还。”我皱起眉头，冷静地说：“我和霍区已经离婚了，他的债务与我无关。”离婚了？男人冷笑一声：“那可不行，你们之前是夫妻，这债你赖不掉。兄弟们，给我砸！”顿时，办公室里一片混乱，文件被撕得粉碎，电脑屏幕被砸碎，桌椅也被掀翻。我看着这一切，心中的怒火熊熊燃烧。林月冲进来，大声喊道：“你们这是违法的！我已经报警了。”男人却不以为然：“报警？等警察来了，我们早就走了。徐欢欢，你最好识相点，赶紧筹钱，不然有你好看的。”他们走后，我站在一片狼藉中，握紧了拳头。我知道，这是霍区一家在背后搞的鬼。
我绝对不会向他们屈服。接下来的日子，类似的骚扰不断发生，有时候是半夜有人砸我家的门，有时候是公司的客户收到匿名信，污蔑我们公司的产品有问题。但我没有被这些困难打倒，我一边加强公司的安保措施，一边收集证据，准备再次用法律武器保护自己。终于，在我的努力下，警方找到了那些骚扰我的人，背后主使果然是霍区的父亲。他不甘心财产被我拿走，便想出了这些阴招。在法庭上，看着霍区父亲因恶意骚扰和诽谤被判处有期徒刑，我心中的怨气终于消散了一些。经历了这么多，我变得更加坚强。公司在风雨中不断成长，我也终于真正摆脱了过去的阴影。我知道未来的路还很长，但我已经无所畏惧，将继续坚定地走下去，迎接属于自己的美好生活。公司步入正轨后的第3个年头，7月的蝉鸣裹挟着滚烫的暑气，透过双层玻璃在办公室里嗡嗡作响。我握着钢笔的指尖沁出薄汗，正在签署一笔价值1000万的海外订单，墨迹在烫金合同上晕染开，宛如一朵暗红的花。助理小吴突然撞开半掩的门，平板电脑在他颤抖的手中几乎滑落，屏幕上跳动的电梯监控画面里，霍区的母亲佝偻着背，正用红色油漆在公司大门喷涂“欠债还钱”4个大字。他身上那件洗得发白的碎花衬衫，袖口磨得露出灰扑扑的棉线，和上辈子将滚烫烟头按在我手背时穿的那件如出一辙。白发间沾着斑驳漆点，在阳光下泛着诡异的光，活像从阴曹地府爬出来的厉鬼。小吴攥着对讲机的指节发白。徐总，要报警吗？空调出风口的冷风拂过后颈，我望着监控里那张扭曲的脸，指甲深深掐进掌心的旧疤。重生后的无数个深夜，我总会在噩梦中惊醒，喉间还残留着被他用剪刀抵住时的寒意。此刻心跳却异常平稳，我扯下脖子上的真丝丝巾，慢条斯理地裹住手腕，通知市场部准备好直播设备。钢笔在桌面敲出清脆的节奏，顺便联系法务，让他们15分钟内到现场。推开防火通道的铁门时，刺鼻的油漆味混着他身上廉价的茉莉香水味扑面而来，像一记重锤砸进鼻腔。直播间的镜头前，他正对着手机哭得涕泪横流，鼻涕泡在皱纹里若隐若现。大家快看看啊，这就是徐家那个恶毒儿媳，我儿子不过欠了他点钱，他就把我们老两口逼上绝路。忽然瞥见我，抄起地上的油漆桶就砸过来。你个杀人犯，还我孙子命来！猩红的油漆在墙面拖出长长的血痕，直播间的弹幕瞬间被心疼老人豪门儿媳太狠刷屏。我接过小吴递来的话筒，金属外壳贴着掌心发烫。霍家阿姨，我的声音冷得像淬了冰。法院判决书里写得清楚，您儿子欠我的300万精神损失费还没付清，倒是您现在涉嫌损坏公司财物。人群中发出此起彼伏的惊呼，他僵在原地的表情让我想起上辈子他举着 B 超单狞笑的模样。那时他说女娃是赔钱货，逼着我去喝掺了药的红糖水。你个贱人，我儿子赌博还不是被你气的。他突然扑过来揪住我的头发，尖利的指甲划过脸颊。剧痛中直播间黑屏，混乱里我听见他嘶吼，当年就该让你死在产房。保安将他拉开时，温热的血顺着下颌滴在真丝衬衫上。我摸了摸渗血的伤口，对着重启的镜头微笑。看到了吗？这就是某些人装可怜的真面目。
热搜在半小时内爆了，豪门恶习反杀词条下，有人扒出霍区赌博欠债的新闻截图，却也有不少反转言论指责我冷血。我盯着手机里那些义愤填膺的评论，突然想起重生前那个雨夜，带着肚子的我跪在祠堂冰冷的青石板上，求他们送我去医院。霍区却一脚踹在我背上，说我肚子里是野种。此刻电脑右下角弹出新消息，是黑客朋友发来的赌场交易记录，那是我蛰伏3年，用匿名账号在暗网收集的证据。凌晨3点，办公室的冷光灯在落地窗上投下惨白的影子。我正在整理举报材料，手机突然震动。地下车库的监控画面里，霍区浑身酒气地晃进来，手里握着把生锈的水果刀。他踢翻垃圾桶的声响在寂静的车库回荡，像极了上辈子他踹开产房门时的暴力。徐欢欢，他的吼声带着哭腔，刀尖抵住我腹部时，我甚至闻到他嘴里劣质白酒混着呕吐物的酸臭。你把我爸送进监狱，又毁了我名声，今天咱们同归于尽。我贴近他耳边低语，你以为那些赌债真是意外？你爸和赌场勾结的证据，我早就交给警方了。警笛声由远及近，他踉跄着后退，撞上消防栓，水果刀落地的瞬间，我捡起刀抵在他喉间。记忆如潮水涌来，他在产房外举着刀逼我交出银行卡，他母亲往我碗里下安眠药，他们全家指着我肚子骂赔钱货。霍区，你永远不知道。我看着他惊恐的眼神，突然觉得无比畅快。你妈卖掉我孩子那天，我就发誓要让你们血债血偿。1个月后，霍家父子因诈骗罪锒铛入狱。我站在看守所的玻璃窗前，看着婆婆隔着铁栏捶胸顿足，白发凌乱地粘在泪湿的脸上。监控室的空调发出轻微的嗡鸣，她逐渐嘶哑的哭喊混着铁门开合的吱呀声，让我想起重生后第一次拿起菜刀时，刀刃在灯光下泛着的冷光。可此刻，连复仇都成了褪色的旧梦，心里空落落的，像被挖去了一块血肉。直到我在孤儿院遇见小雨，那天暴雨如注，雷声震得窗玻璃嗡嗡作响。他蜷缩在角落的身影小得可怜，怀里紧紧抱着只断了腿的布偶狗。那双清澈的眼睛望向我时，我仿佛看见产房里本该降临的小生命，正从时光深处向我伸手。阿姨，你能救救他吗？他的声音怯生生的，却像阳光穿透阴霾。我蹲下身，轻轻擦去他脸上的雨水，触到他冰凉的小手时，突然想起跳跳最后一次生病，也是这样用湿漉漉的鼻子蹭我的手心。那天之后，公司顶楼的闲置空间被改造成宠物救助室，落地窗外的天空成了流浪猫狗的游乐场。每周6清晨，小雨银铃般的笑声都会准时响起。他戴着比自己还大的医用手套，给受伤的流浪狗包扎时专注的模样，总让我想起重生后第一次握紧菜刀的自己，同样颤抖的手，却握着不同的命运。媒体再来采访时，镜头里不再是剑拔弩张的对峙，小雨扎着歪歪扭扭的辫子，正给新救助的金毛犬洗澡。阳光透过玻璃穹顶洒在它身上，狗狗甩动毛发溅起的水珠在光晕里闪烁，像极了跳跳在海边奔跑时扬起的浪花。过去的恩怨已经落幕，现在我只想守护这些纯净的小生命。我摸着小雨被水沾湿的发梢，对着镜头微笑。怀里的小狗突然汪地叫了一声，惹得小雨咯咯直笑。直播间的弹幕飞快滚动，满屏都是温暖的留言，和当年那些恶毒的谩骂形成刺眼的对比。某个深秋的傍晚，
我带着小雨去宠物医院。候诊区消毒水的气味里，一个佝偻的身影引起我的注意。霍区的母亲坐在角落，怀里抱着只瘸腿的流浪猫，褪色的碎花衬衫袖口磨得毛边翻飞。他见我时慌乱的别开脸，却被小雨清脆的声音叫住：“奶奶，我会包扎。”我看着小雨蹲在老人身边，小心翼翼的给猫咪缠绷带。夕阳透过医院的玻璃窗洒进来，在他们身上镀上一层金边。霍区母亲浑浊的眼睛里泛起泪光，而小雨浑然不觉，正认真的给猫咪吹凉药膏。不疼哦，我受伤时妈妈也是这样给我吹的。老人不满老年般的手颤抖着抚摸小雨的发顶，这个动作让我想起上辈子他给跳跳喂食时的模样。回家路上，小雨趴在车窗边数星星，我握着方向盘的手渐渐放松。后视镜里，城市的霓虹在雨幕中晕染成温柔的光斑。跳跳的项圈挂在后视镜上，随着车子的颠簸轻轻摇晃，像一个永远不会褪色的约定。夜风穿过车窗的缝隙，带来远处流浪狗的吠叫。这一次不再是噩梦的回响，而是新生活的序章。原来恨意浇灌的土地终会开出温柔的花，而那些被荆棘刺痛的伤口终将在岁月里结痂愈合，长出新的希望。英子，妈给你做了鸡汤，你趁热喝。耳边传来一声声催促，我猛地睁开眼。我的婆婆刘桂枝正端着一碗热鸡汤，一个劲儿往我嘴边凑，略带酸味的味道让我有些反胃。我还没完全清醒，刘桂枝的脸上挂上了不满的神情。我70岁的人了，还伺候你们年轻人，你还不领情，看来还是嫌弃我了。刘桂枝又假装抹起了眼泪。我知道了，我重生了。上辈子我受不了刘桂枝的唠叨，捏着鼻子把这碗馊掉的鸡汤一饮而尽。没到半夜，我就腹痛难忍。由于身体难以动弹，我颤巍巍的祈求刘桂枝送我去医院。可刘桂枝只顾着看电视，丝毫没管我的死活。你是怪我饭做的不干净吗？现在的媳妇越来越娇气了，我们当年不都吃剩菜剩饭吗？哪有你屁事多？刘桂枝出言嘲讽。我的肚子越来越疼，最后还是我艰难爬到了客厅，才打了120。送到医院的时候，我几乎休克了。我也被诊断为食物中毒，罪魁祸首就是刘桂枝的那碗鸡汤。可面对我的质问的时候，刘桂枝仿佛受了天大的委屈。我怎么知道她身子这么弱啊？我是好心看她下班没吃饭，一定是她在外面吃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要赖在我这个老太婆的头上。哎呦，我的命好苦啊！刘桂枝的大哭大闹让我一下子没了脾气，我只能暗暗告诉自己要小心提防刘桂枝。可我万万没想到，刘桂枝居然固执到害死了我女儿。我告诉了她几百遍，女儿圆圆对鸡蛋过英子，可刘桂枝认为圆圆只是矫情。由于小姑子小时候的芒果过英子是被她逼着吃10几斤芒果以毒攻毒治好的，刘桂枝也想让女儿体会一下这个法子。趁着我上班，她强逼着女儿吃了好几个鸡蛋，女儿被噎得满脸通红，刘桂枝也没停下。最终女儿休克了一下午才被送到医院，但为时已晚。事后我抱着女儿的尸体肝肠寸断，刘桂枝只轻飘飘地说了句：到底是赔钱货，身子骨这么差，以后估计也长不大。我疯了一样和刘桂枝厮打起来，我不敌干惯了粗活的刘桂枝，被她狠狠地推下了楼，和我女儿一样惨死在她手上。我死后，我原以为丈夫会替我主持公道，谁知道他竟然包庇刘桂枝，做伪证说是我伤心过度，自己摔下了楼。
他拿着我的保险金和财产和小三潇洒过日子。如今我回来了，我定要为上辈子的我和女儿报仇。英子，你是嫌弃我做的不好吃吗？我人老了，不中用了。刘桂枝假惺惺地叹了口气，要是换做上辈子的我，一定如他的愿了。可是我冷笑一声，冷不防地给了刘桂枝一巴掌。刘桂枝傻眼了，在她发作前，我连忙道歉：“对不起啊妈，我看到你脸上有个蚊子，我一着急就……我脸上的愧疚不像假的，加上我平日里的忍气吞声，刘桂枝也不好多说什么。英子，你快趁热吃吧。”刘桂枝又极力劝我喝那碗馊掉的鸡汤。我微笑着将碗推远点：“妈，您为我们这个家付出那么多，这碗汤应该您喝。”我将那碗汤推到刘桂枝嘴边，刘桂枝一愣，连连摆手：“不，我已经喝过了。你工作那么辛苦，你喝。妈，您别谦虚了，我刚到厨房看过了，您只做了这一碗鸡汤，还是您喝吧。”我还是推辞。刘桂枝的脸色很不自然，这也让我察觉到，她知道我喝下这碗汤会有什么后果。我的心又寒了几寸，我只知道她固执，如今看来，倒有几分故意的成分在。争执之间，老公刘协文回来了。妈，英子，你们在干什么呢？刘协文好奇地看着我和刘桂枝推着一碗汤。老公，你回来了，妈做了鸡汤，你可比我辛苦多了，这碗汤你喝吧。我微笑着迎了上去。刘协文，上辈子我一直没有察觉到，他早有一心，在我死后火速给我办了葬礼，领取了保险金，迫不及待地把怀有身孕的小三娶回家，享受我的一切。我的笑容有些僵硬。刘桂枝见刘协文接过汤碗，脸色一变：“儿子，不能喝。”刘桂枝夺过碗：“妈，为什么不能喝啊？”我好奇地注视着刘桂枝。刘桂枝语塞，她总不能告诉刘协文，这碗汤已经隔了不知道几个日日夜夜了吧？是啊，妈，我正饿着呢。刘协文毫不知情地准备去拿碗。刘桂枝眼一闭，心一横，一饮而尽。儿啊，妈肚子饿，妈先喝了，现在马上给你做饭啊。刘桂枝匆匆走向厨房。我不由得赞叹，刘桂枝真不愧是个好妈妈。同时我也好奇，这碗汤的作用到了刘桂枝身上会是怎么样的呢？到半夜，刘协文响起了微微的鼾声。我悄悄起身，从他枕边拿过手机。刘协文的手机我是一直知道密码的，但为了信任，我都没有查过他的手机。这一查，可把我气够呛。刘协文和小三的聊天记录不堪入目，最早居然可以追溯到我怀女儿的时候。我逼着自己冷静，不动声色地把证据都拷贝到我手机上。这一切，在今后我离婚的时候可是大有用处。就在我做完这一切的时候，我听到了刘桂枝房里传来一些若有若无的声音。我将耳朵贴到门上，仔细地听着，依稀是刘桂枝痛苦的呻吟：“哎呦，好痛，救我，英子啊！”刘桂枝有气无力地叫着我的名字。我耸耸肩，回到床上，给自己和刘协文都戴上了静音耳塞。你就叫吧，好好体会我上辈子叫天不应叫地不灵的滋味吧。我是被刘协文的尖叫声吵醒的。刘桂枝躺在地板上，口吐白沫，已经不省人事了。我这才假装惊慌，拨打了120。送到医院的时候，刘桂枝已经休克了。刘协文在手术室外踱步，看见我劈头盖脸，一顿指责：“林英子，你为什么给我戴上耳塞？要不然我妈出事我怎么会听不见？”我委屈的抽抽鼻子：“是你说的，圆圆晚上喝奶吵着你，我怕你工作太辛苦才出此下策。老公对不起，是我太自以为是了。”
我的示弱让刘协文一下子没了脾气，他反过来安慰我别急。刘桂枝被推出来的时候面色惨白，还没苏醒，病人应该是吃了隔夜很久的饭菜导致的食物中毒，现在洗了胃输了液也没啥事了，不过胃损伤不小，以后可得注意了。医生的话让我恍然大悟，妈昨晚上就喝了那碗鸡汤，难不成？刘协文的脸色一下子拉了下来。刘桂枝醒了后就对着刘协文哭诉着：儿啊，昨晚上妈喊了林英子一晚上，她都故意不理我啊，妈都痛死了，你可得帮我好好教训这个小贱人。好了，别哭了。刘协文皱起了眉头，你以后别把剩菜给我们吃了，和你说了多少遍，你就不听，现在好了，你自作自受。刘协文丢下一句话就离开了病房。刘桂枝傻眼了，我泡了碗方便面放到桌上，你就给我吃这个？刘桂枝瞪大了双眼，是啊妈，您坐月子的时候不是就给我煮泡面吗？您说这最有营养了，医生说的话都是放屁。我还是笑脸相对。刘桂枝自然不愿意吃泡面，我吐了一上午都饿死了，你去给我买2个猪蹄去。妈，猪蹄脂肪太多太油腻，不适合您，您要是不喜欢吃，我再给你换个口味。刘桂枝被我气得不轻，你故意和我对着来是吧？我眨眨眼，哪能啊，我都是为你好。这些话都是刘桂枝以前和我说的，如今都被我还给了她。刘桂枝被我噎得说不出话。妈，我还要带圆圆去打疫苗，您记得吃饭。我和刘桂枝挥手道别，不管她气得捶心顿足。刘桂枝在医院躺了5天才出院。刘协文一向孝心外包，对他老娘的病情毫不关心，而我也学着刘桂枝之前的样子，偷懒打滑。医生不让喝冷水，我偏给他买冰可乐；医生不让吃海鲜，我晚饭给他做了捞汁大螃蟹。刘桂枝的住院生活艰难异常，肠胃脆弱的她还没出院，又因为胃溃疡吃了不少苦头。出院后，刘桂枝消停了不少，但我知道江山易改，本性难移，她还在找机会给我使绊子。这个机会很快也被她等到了。英子，我的文件落家里了，你赶快给我送来。刘协文焦急的电话打来了，又是前世的时间点。刘协文升职述职的文件忘在了家里，上辈子我紧赶慢赶，地铁、共享单车轮番上阵，才勉强送到了公司。刘协文升职加薪，给小三换了套大公寓，我却因为产后身体还没恢复，又大量运动，导致了长久的肌肉酸痛。这辈子我才不要上赶着为他人做嫁衣。我故意打扮得很精致，路过客厅的时候，刘桂枝如预料中一般拦住了我。英子，你打扮得那么好看，要去哪儿啊？刘桂枝上下瞟着我，我耐心解释道：妈，公司有个述职大会，十分紧急，文件资料都在我这，我现在准备把文件送去。说着我就往门外走。刘桂枝一把拉住我的胳膊，笑得夸张：英子，你身子还没好全，这文案我帮你去送吧。刘桂枝一把夺过我手里的文件袋，我犹豫不决。妈，你行吗？刘桂枝脸一板，你瞧不起谁呢？我年轻的时候是村里出了名的麻利，你就安心在家待着吧。我去。我拉住刘桂枝的手，再三强调：妈，这份文件非常重要，要是不及时送到，说不定会有大麻烦的。刘桂枝的眼珠子滴溜转了2下，满脸堆笑：你就放心，我保证帮你送到。地址在哪？我将刘协文公司地址报给了他。也亏得刘桂枝一味只知道享受，根本不知道自己儿子的工作单位在哪。临出门前，我再次提醒：妈，现在是早高峰，
您可千万别打车，一定要坐地铁去啊！刘桂枝头也不回的一口答应。你还不清楚我吗？我最听劝了。看着刘桂枝出门，我心里不禁冷笑起来。我倒要看看刘桂枝能怎么听劝。半个小时后，刘协文的电话就急吼吼的打了过来。林英子，我的文件呢？怎么还没送到？会议马上开始了。我慢悠悠的喝了口茶。文件我让妈去送了。刘协文一下子炸毛了。你怎么能让她送呢？我淡定反驳。那是你妈，她非要送我有什么办法？放心，肯定不会亏着你。你急什么？我已经关照了她，一定要坐地铁。刘协文愈加急切。你又不是不知道她老顽固，现在可怎么办呢？我好心提醒。那你快给她打电话，或许还来得及。刘协文闻言立马挂断了电话。我还没清静一会，刘协文又打了回来。林英子，你去看看咱妈是不是没带手机？刘协文绝望的咆哮着。我嘴里啃着蜜瓜，慢悠悠的晃到刘桂枝卧室前。果然，刚靠近刘桂枝的卧室，房间里就传出了刘桂枝的手机铃声。苍茫的天涯是我的爱。我憋着笑给刘协文回拨了过去，遗憾地说：妈没带手机。刘协文都快哭了。我就知道他什么时候能听点人话。听着刘协文的无能狂怒，我的心里一阵顺畅。刘桂枝一向喜欢和人对着干，我无数次和他说让他随身携带手机，方便家人联系，但刘桂枝充耳不闻。刘协文也劝我别和老人一般见识，现如今这鞭子抽到自己身上，他才知道疼。一直到了10点多，刘桂枝才哼着曲回了家。妈，您怎么这么晚才回来？我头也不回地问道。刘桂枝一边换鞋，一边满不在乎地说：嗨，路上堵车，那地铁挤得人都快散架了，我就打了个车，没想到那司机绕路，折腾了好一会儿。他走进客厅，把文件袋随手一扔，送是送到了，那公司大楼真气派，保安还差点不让我进呢。我看着他，心中暗自冷笑，面上却装出焦急的样子。妈，您可把我们急坏了。刘协文的会议都快结束了，他在电话里急得跳脚。刘桂枝一听，脸上闪过一丝慌乱，但很快又恢复了强硬。我这不是给送到了吗？他还想咋地？这时刘协文的电话又打了过来，我故意开了免提。林英子，这次全搞砸了，文件没赶上会议，领导对我印象大打折扣，升职肯定泡汤了。刘协文在电话那头怒吼，声音因愤怒而变得尖锐，仿佛要穿透手机屏幕。刘桂枝听到这话，脸色瞬间变得十分难看，原本红润的脸颊一下子失去了血色，嘴唇微微颤抖着，似乎想说些什么，却又被噎了回去。妈，您看，我就说这文件重要，要您一定坐地铁快去快回，您怎么就不听呢？我假装无奈地说道，眼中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得意，语气中带着恰到好处的埋怨。刘桂枝涨红了脸，脖子上的青筋微微凸起，她张了张嘴，却发现自己根本无法反驳，只能重重地哼了一声，转身走进自己的房间，用力地关上了门。经过这件事，刘协文对刘桂枝的不满也加深了几分。在刘协文眼中，刘桂枝一直是个固执己见、不懂变通的人，这次的事情更是让他彻底爆发了。他回到家后，径直走进刘桂枝的房间，和她大吵了一架。妈，你为什么总是这么自以为是？你知道这次的失误对我有多重要吗？刘协文满脸通红，额头上的青筋暴起，眼睛里布满了血丝，声音几乎要把屋顶掀翻。刘桂枝也不甘示弱，她坐在床上，
双手叉腰，大声地反驳道：“我怎么知道会这样？我好心帮你们送文件，你们还不领情，我真是白养你这么大了。”两人你一言我一语，互不相让，争吵声在屋子里回荡，而我站在门外，静静地听着这一切，嘴角微微上扬，心中暗自高兴。他们之间的矛盾越深，我的复仇计划就越容易实施，而我开始筹备下一步计划。我知道刘协文和小三一直想找机会卖掉我现在住的房子，换一套更大的给小三和他们未出世的孩子。我提前联系了一位房产中介朋友，把房子挂了出去，并且故意透露给刘协文一个低价。我深知刘协文的贪婪和自私，这个低价对他来说无疑是一个巨大的诱惑。果然，刘协文得知消息后，眼睛里闪烁着贪婪的光芒。他立刻和刘桂芝商量着要尽快把房子出手。妈，你看这房子价格这么低，肯定能很快卖出去，到时候我们就能换一套更大的房子，也能给宝宝一个更好的生活环境。刘协文坐在沙发上，兴奋地说着，双手不停地比划着，仿佛已经看到了那套大房子。刘桂芝虽然有些犹豫，但在刘协文的劝说下，也渐渐心动了。可是这房子毕竟是英子和我们一起住的，她能同意吗？刘桂芝皱着眉头，担忧地问道。她能有什么意见？这房子是我买的，我说了算。刘协文满不在乎地说道，脸上露出了一丝不屑。我装作不知情，任由他们在我面前讨论，心中却在暗自盘算着即将到来的惊喜。到了和买家约定看房的那天，我提前在房子里布置了一些惊喜。我花费了整整一个晚上的时间，把刘协文和小三的亲密照片打印出来。那些照片上，他们笑容满面，举止亲昵，每一张都刺痛着我的心。我用胶水将这些照片贴满了卧室的墙壁，每贴一张，我心中的仇恨就加深一分。接着，我又在客厅的桌子上放了一些小三怀孕产检的报告复印件，那些报告上的文字和数据，仿佛在向我诉说着他们的背叛。我仔细地检查了每一个细节，确保没有遗漏。看着自己的杰作，我心中涌起一股复仇的快感。买家带着中介来看房时，刘协文和刘桂芝正忙着把家里收拾得整洁干净。刘协文穿着一身笔挺的西装，头发梳得整整齐齐，脸上挂着虚伪的笑容。他希望能给买家留下一个好印象。刘桂芝则在一旁不停地忙碌着，她擦着桌子，整理着沙发上的抱枕，嘴里还不停地念叨着：“一定要把房子卖出去，一定要把房子卖出去。”买家一走进卧室，就被满墙的照片惊得瞪大了眼睛，他的嘴巴张得大大的，仿佛能塞下一个鸡蛋，脸上写满了疑惑和不满。这是怎么回事？你们家怎么还有这种东西？买家满脸疑惑地问道，语气中带着一丝愤怒。刘协文和刘桂芝看到照片，顿时慌了手脚。刘协文的脸色变得惨白，额头上冒出了细密的汗珠，他手忙脚乱地想要把照片撕下来，却因为过于紧张，怎么也撕不干净。刘桂芝则在一旁不停地解释：“误会，这都是误会，这房子真的挺好的，价格也实惠。”他的声音越来越小，眼神中充满了无助和恐惧。买家根本不听他们解释，他转身就走，中介也一脸尴尬地跟在后面。刘协文和刘桂芝气得脸色铁青，刘桂芝把怒火都撒在了我身上：“林英子，是不是你搞的鬼？”我无辜地眨眨眼，眼中闪过一丝狡黠：“妈，我怎么会呢？我也是刚看到这些，估计是有人故意整我们吧。”刘协文也怀疑地看着我，但没有证据，
只能憋了一肚子火。他狠狠地瞪了我一眼，转身走进了房间。房子没卖成，刘协文和小三那边也出现了矛盾。小三得知房子没卖出去，以为是刘协文在敷衍他，两人在电话里大吵了一架。小三的声音尖锐而刺耳：“你到底什么时候离婚娶我？你是不是根本不想和那个黄脸婆分开？你是不是一直在骗我？”刘协文则在电话里不停地解释：“宝贝，不是这样的，是出了点意外，我一定会尽快解决的，你相信我。”我偷偷录下了他们吵架的声音，把手机紧紧地握在手中，仿佛握着一把锋利的剑，随时准备给他们致命一击。我知道这个录音将会成为我复仇的有力武器。不久后，刘协文公司举办年会，要求员工家属也参加。我精心打扮了一番，穿上了一件华丽的晚礼服，画着精致的妆容，整个人显得光彩照人。我带着女儿圆圆一起去了。圆圆穿着一条漂亮的公主裙，像个可爱的小天使。在年会上，我故意和刘协文保持距离，还不时和其他男同事谈笑风生。我和男同事们聊得热火朝天，笑声不断，眼睛却时不时地看向刘协文，观察着他的反应。刘协文察觉到我的异样，心里有些不安，他的眼神一直追随着我，脸上露出了一丝嫉妒和愤怒。趁着大家表演节目，气氛热烈的时候，我悄悄地把提前准备好的音响设备打开，播放出刘协文和小三吵架的录音。你到底什么时候离婚娶我？你是不是根本不想和那个黄脸婆分开？录音的声音在大厅里回荡，所有人都惊呆了，纷纷看向刘协文。刘协文的脸瞬间变得煞白，他的身体微微颤抖着，眼神中充满了恐惧和绝望。他想要关掉音响，却不知道怎么操作，只能在众人的目光中尴尬地站在那里。刘桂枝也傻在原地，她的嘴巴张得大大的，一句话也说不出来，脸上的表情十分复杂，有惊讶，有愤怒，也有羞愧。年会现场一片混乱，人们交头接耳，指指点点，刘协文成为了众人的笑柄。他的领导和同事们都对他投来了异样的目光，公司的声誉也受到了影响。刘协文愤怒地冲过来，想要质问我，他的眼睛里燃烧着怒火，仿佛要把我吞噬。我却不慌不忙地说，这只是开始，你和你妈对我和女儿做的一切，我都会一一讨回来。说完，我带着女儿昂首离开了年会现场。我能感觉到背后刘协文那愤怒的目光，但我毫不畏惧，因为我知道我的复仇之路才刚刚开始。回到家后，刘协文和刘桂枝开始疯狂地想办法补救。刘协文不停地给领导和同事们打电话解释，他的声音中带着一丝哀求：“领导，这都是误会，真的，您一定要相信我。”刘桂枝则在家里骂骂咧咧，指责我心肠狠毒，这个小贱人居然敢这么对我们，他不得好死。但一切都已经无法挽回，刘协文在公司的地位一落千丈，很快就被降职了。他每天垂头丧气地回到家，坐在沙发上一言不发，眼神中充满了迷茫和无助。刘桂枝也变得沉默寡言，他整天坐在房间里，看着天花板发呆，仿佛一下子老了10几岁。而我看着他们狼狈的样子，心中的仇恨得到了一丝缓解。但我知道这还不够，我要让他们彻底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我开始收集刘协文在工作中违规操作的证据，我四处打听，寻找着每一个可能的线索。我联系了一些和刘协文有过业务往来的人，用巧妙的方法套取他们的话，记录下每一个有用的信息。
同时，我也在为自己和女儿的未来做打算，联系律师，准备和刘协文离婚，争取最大的权益。我和律师详细的讨论了每一个细节，律师对我的遭遇表示同情，并承诺会全力以赴帮助我。在这个过程中，我会继续给刘协文和刘桂芝制造更多的麻烦，让他们尝尝被人算计、走投无路的滋味，直到他们为上辈子对我和女儿犯下的罪孽买单。我知道前方的路还很漫长，但我已经做好了充分的准备，我会一步一步的实现我的复仇计划，让他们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惨痛的代价。我并未满足于眼前的小胜利，复仇的火焰在心中熊熊燃烧，那炽热的温度仿佛要将我整个人吞噬，每一个细胞都被这股强烈的恨意所充斥，驱使我如饥似渴地继续深挖刘协文的把柄。一个偶然的机会，我从一位行业内的资深人士口中隐隐约约听闻刘协文曾在一个至关重要的项目中，为了一己私利，不择手段地暗中收受供应商的回扣。这个消息如同一声惊雷，在我耳边炸响，震得我耳中嗡嗡作响。我深知这可是足以让他身败名裂的铁证，如此关键的线索，我怎能轻易放过？接下来的日子里，我仿佛化身成了一名隐秘的侦探，每一步行动都小心翼翼，如同在布满荆棘的道路上摸索前行。我四处打听与该项目相关的人员信息，在各个行业论坛、社交群组中潜伏，不放过任何一个可能知晓内情的人。无数次，我满怀希望地联系上一些人，却在表明来意后，被他们冷漠地拒绝，甚至遭受嘲讽与质疑。但我没有丝毫退缩，心中的信念如同一盏明灯，照亮着我前行的道路。终于，在经过无数次碰壁和失望后，我联系上了一位曾深度参与该项目的前同事。初见他时，他神色警惕，眼神中满是防备，整个人如同一头受伤的野兽，时刻准备着应对未知的危险。我言辞恳切，声音中带着一丝不容置疑的坚定，向他表明了来意。他起初顾虑重重，眉头紧锁，仿佛那紧锁的眉头间藏着无数的担忧与恐惧，不停地在房间里踱步，口中喃喃自语着：这可不是小事，要是被发现，我后半辈子就毁了。我耐心地倾听着他的担忧，那每一个字都如同重锤，敲击在我的心上。随后，我详细地向他阐述刘协文的种种恶行，从他出轨背叛家庭，在我孕期与小三卿卿我我，对我和女儿的痛苦视而不见，到对女儿的漠视，从未关心过女儿的成长与喜好，再到如今在工作中的贪婪无度，为了金钱不择手段，损害公司利益。我向他承诺，会像守护最珍贵的宝藏一样保护他的隐私，绝对不会让他陷入任何麻烦之中。为了让他安心，我甚至向他展示了我精心准备的保密措施，包括匿名通信方式、加密存储设备等。在我晓之以情、动之以理的劝说下，他紧绷的神经终于渐渐放松，眼神中闪过一丝决然，仿佛在做一个关乎生死存亡的重大决定。最终，他松口，愿意为我提供关键的文件资料。当他将那份记录着刘协文违规操作每一笔交易的文件交到我手中时，我仿佛握住了开启复仇大门的钥匙，心脏剧烈地跳动着，心中的兴奋与激动难以言表，双手甚至微微颤抖，眼前似乎已经浮现出刘协文身败名裂的画面。与此同时，刘协文如同一只惊弓之鸟，敏锐地察觉到我在暗中调查他，心中愈发不安。他如同热锅上的蚂蚁，
坐立难安，在办公室里不停地走来走去，手中的笔被他无意识地折断，文件散落一地。他开始绞尽脑汁地试图挽回局面。一天，他破天荒地早早下班回家，手中提着女儿最爱吃的草莓蛋糕，那娇艳欲滴的草莓仿佛在向女儿招手，可在我眼中，这不过是他虚伪的道具。他满脸堆笑，那笑容却如同戴着的一张面具，虚假的让人作呕，嘴角的弧度都显得那么僵硬。他对我说：“英子，最近我工作上压力实在太大了，整个人都快崩溃了。之前对你态度不好，你大人有大量，千万别往心里去。”我心中冷笑连连，脸上却装作感动的眼眶泛红的样子，轻声说道：“没事，我知道你工作辛苦，压力大难免情绪不好。”女儿天真无邪，看到蛋糕眼睛瞬间亮了起来，开心的不得了，在原地又蹦又跳，银铃般的笑声在房间里回荡。刘协文趁机一把抱起女儿，亲昵的在她脸上亲了又亲，逗她玩得不亦乐乎。可他的眼神却不时像贼一样向我投来，那眼神中的试探与不安，我看得清清楚楚，似乎在观察我的反应。我心里明镜似的，他这不过是在做戏，是想稳住我，好为自己争取时间应对即将到来的危机。刘桂枝见刘协文失势，原本嚣张跋扈的他也开始慌了神。他整日唉声叹气，那叹气声仿佛能把整个屋子都填满，每一声叹息都像是他内心恐惧的宣泄。在家里，他坐立不安，一会儿在客厅里来回踱步，脚步急促而慌乱，一会儿又瘫坐在沙发上发呆，眼神空洞无神，仿佛灵魂已经离开了身体。有一次，他甚至主动找到我，脸上堆满了讨好的笑容，那笑容比哭还难看，嘴角的皱纹都显得那么不自然。他说道：“英子啊，以前是妈不好，对你太苛刻了，你大人有大量，别和我计较。”我看着他那虚伪的模样，心中厌恶至极，胃里一阵翻腾，仿佛吃了苍蝇一般。但我还是不动声色的回应：“妈，过去的事就别提了。”实际上，我心里清楚得很，他不过是怕我把事情闹大，影响到他的安逸生活。他害怕失去现在所拥有的一切，包括经济来源和舒适的居住环境。随着收集的证据越来越多，我感觉时机差不多成熟了。我精心挑选了一个夜深人静的夜晚，城市的喧嚣渐渐沉寂，只有偶尔传来的汽车呼啸声。我戴上帽子和口罩，如同一个神秘的夜航侠，小心翼翼地将刘协文违规操作的证据匿名寄给了他公司的高层领导。同时，我还附上了一封详细的举报信，在信中，我将他的罪行一一罗列，每一个字都仿佛是一把利刃，刺向刘协文的要害。我仔细斟酌每一句话，每一个用词，力求将他的丑恶行径毫无保留地展现在领导面前。没过多久，公司就如同被投入了一颗重磅炸弹，迅速展开了调查。刘协文被领导叫去谈话，他走进会议室时，双腿发软，如同灌了铅一般，每一步都走得异常艰难。在会议室里，他紧张得满头大汗，那汗珠如同断了线的珠子，不停地从额头滚落，浸湿了他的衣领。面对领导严厉的质问，他脸色惨白，如同一张白纸，眼神闪躲，不敢直视领导的眼睛，矢口否认，声音颤抖地说道：“领导，这绝对是误会，我对公司忠心耿耿，怎么可能做出这种事？”可当领导要求他拿出反驳证据时，他却如同被扼住了喉咙，一句话也说不出来，双手不停地在桌子上乱抓，
指甲都在桌面上划出了一道道痕迹，显得无比慌乱，整个人仿佛被抽去了脊梁骨，瘫软在椅子上。公司内部开始人心惶惶，刘协文的同事们纷纷对他敬而远之，生怕受到牵连。他们在背后对他指指点点，眼神中充满了鄙夷和不屑。私下的讨论声如同嗡嗡的苍蝇，在公司的各个角落回荡。刘协文每天都活在恐惧之中，仿佛置身于黑暗的深渊，找不到一丝光亮，周围的一切都变得那么陌生和可怕。回到家后，他更是脾气暴躁，如同一只被激怒的野兽，经常对刘桂枝和我大发雷霆，摔东西，怒吼，整个家被他搞得鸡飞狗跳。刘桂枝也只能默默忍受，他低着头，眼中满是无奈和恐惧，身体微微颤抖，两人之间的关系愈发紧张，仿佛一触即发的火药桶，随时可能爆炸。在家庭关系愈发紧张的同时，小三那边也没闲着。他得知刘协文迟迟没有离婚的动静，又听闻他在公司的处境岌岌可危，心中的怒火如同被浇了汽油，瞬间熊熊燃烧起来。他怒不可遏，精心打扮一番后，气势汹汹地跑到刘协文公司大闹一场。在公司大厅里，他哭闹着，那声音尖锐刺耳，仿佛要划破整个空间，指责刘协文欺骗他的感情。刘协文，你这个骗子，你说会离婚娶我的，你到底什么时候兑现承诺？他一边哭一边手舞足蹈，头发凌乱，妆容也变得花里胡哨，还把他们之间的丑事添油加醋地说了出来。那些不堪入耳的话语在大厅里回荡，引得周围的人纷纷侧目。公司的员工们纷纷围了过来，瞪大了眼睛，脸上满是惊讶和好奇，交头接耳，对这出闹剧议论纷纷。刘协文的名声在这一刻彻底臭了，他站在一旁，满脸通红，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双手不停地搓着衣角，身体微微颤抖，在众人的目光中显得那么渺小和卑微。公司高层经过一番深入调查，最终认定刘协文违规属实。他不仅被开除了，还面临着法律的追究。刘协文彻底崩溃了，他整天把自己关在房间里，不吃不喝，如同一个行尸走肉，眼神空洞，对周围的一切都失去了兴趣。刘桂枝也整天以泪洗面，她坐在房间的角落里，不停地咒骂我：林英子，你这个狠心的女人，你不得好死！我看着他们的惨状，心中却没有一丝怜悯。我知道这只是他们应得的惩罚的开始，接下来我会在离婚官司中利用手中的证据，让刘协文净身出户，并且争取到女儿的抚养权。我聘请了一位经验丰富、口碑极佳的律师，与他详细商讨每一个细节，制定周密的诉讼策略。在法庭上，我将刘协文的出轨证据、违规操作证据一一呈上，每一份证据都如同重磅炮弹，让刘协文和他的律师团队措手不及。刘协文在被告席上，眼神中充满了绝望和不甘，他试图狡辩，却被律师和我有力的驳回。刘桂枝也在一旁，时而哭泣，时而谩骂，但这一切都无法改变局势。法官的目光在证据和我们之间来回审视，最终正义得到了伸张。刘协文被判定净身出户，女儿的抚养权归我所有。走出法庭的那一刻，阳光洒在我和女儿身上，我深吸一口气，心中的阴霾终于彻底散去。我知道，我和女儿将彻底摆脱这一切阴霾，迎接属于我们的新生活。我仿佛已经看到了那充满阳光的未来，我和女儿手牵着手，
走在一条洒满金色光辉的道路上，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前方是无尽的美好与希望。在新的生活里，我会努力工作，陪伴女儿成长，让她在爱与温暖中茁壮成长。而那些曾经的伤痛，都将成为我们坚强前行的动力。